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讲解小五花的转动方法。我们用4条平行线的方法去讲解小五花的转动。首先准备的时候，双手呈兰花掌形，手腕相靠，手背冲外，手心向内，形成第1条平行线。然后由右手带动转动，右手掌心向外，左手掌心向内，形成第2条平行线。接下来由左手带动，掌心同时向外，形成第3条平行线，继续转动，右手掌心向内，左手掌心向外，形成第4条平行线，最后手腕相靠，回到原点。接下来我们按照节奏来做一遍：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注意，在转动小五花的时候，我们的2个手腕子就像吸铁石一样，紧紧地贴靠在一起。无论怎样转动手腕，你都不要分开。在家里练习的同学们可以准备一个宽松的发带，将我们的2个手腕子套在其中。那么在做我们的小五花转手的时候，无论你的手腕子如何转动，我们的这个皮筋都不会出现打结的情况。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